在工作上啊，你有没有遇过那种让你觉得超为难的指令？就是长官叫你做一件事，但你心里毛毛个。今天哦，我们就来看一个真实故事，而且会用一套很古老的智慧工具来拆解一个经理人当时做的决定，怎么样完完全全改变了他后来的人生。好，我们来想象一下这个画面了。你的老板他给你一个命令，但是你直觉就觉得，这件事好像怪怪的，不太对劲。这时候你会怎么办？是听话照做，还是勇敢说不？你不要小看这个决定哦，它后面的影响可能真的会远远超出你的想象。好，接下来我们要讲的这个真实案例，它就完完整整的把这种两难的选择，还有它后面带来的可以说是天差地别的两种人生结局，呈现在我们眼前。这个故事的背景，要回到台湾历史上一个非常非常大的经济犯罪案，就是力霸集团掏空案。这件事在当时可以说是震惊了整个台湾，不只让一个这么庞大的集团说倒就倒，也把很多在里面工作的人直接推到了一个可以说是他们职涯里面最困难的道德十字路口上。这个案子牵涉到的钱有多少呢？答案是新台币730亿元。你没听错，是730亿。这个数字真的太巨大了，光想就觉得很可怕，也让我们知道当时的情况有多严重。你想想看，在这种压力超大的环境里，上面一个命令下来，你可能一不小心就变成这个巨大犯罪机器里面的一个小螺丝钉了。事情是这样发生的，就在某一天快要下班的时候，力霸集团下面银行有好几个分行的经理都收到了总行来的一个通知，指令非常清楚，就是要他们配合处理一个案子。但这个案子的授信文件根本就不齐全，然后要把钱转进老板指定的户头。你看，这个道德的十字路口就这样血淋淋的摆在他们眼前了。那面对这个命令，大家怎么反应呢？出现了两种完全不一样的做法。其中有一位经理，他一看就发现，这个命令不合规定啊，文件也不齐，所以他很果断的就拒绝签字。但是其他的几个经理呢，他们选择听话，听总行上级的命令，一个拒绝，好几个听话，命运的岔路就在这里分开了。这些选择的后果很快就出现了。那个说不的经理，他后来在公司当然很惨，被各种刁难，最后只好辞职换工作。但是就是因为他的正直跟能力，他后来反而变成另一家公司的高阶主管，还到处去演讲，可以说是有个非常好的结局。那些选择听话的经理呢？他们就变成了掏空案的共犯，最后的下场就是进了监狱。为什么结局会差这么多？一个上天堂，一个下地狱，这真的只是运气好坏吗？其实不是哦，有一套很古老的智慧，早就对这种情况给了一个精准到吓人的解释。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关键就藏在我们古老的智慧经典《易经》里面的一个卦，叫做坤卦，里面的第三爻，也就是6·3。你可以把《易经》想象成是用各种符号图案来分析情况的一本书，而这个坤卦6·3，它就像是一份专门写给底下员工看的生存指南。它告诉你，当你在帮老板做事，可是情况你又看不清楚，甚至觉得好像有点危险的时候，你到底该怎么办？好，那这个坤卦6·3的说明文，也就是爻辞，它到底写了什么呢？他说：“含章可贞，或从王室，无成有终。”听起来很文言文，对不对？没关系，我把它翻成白话文，意思就是说，你心里要有才华、有美德，而且要坚守正道。如果时机对，那你可以帮老板做事情；但如果时机不对，你就要懂得把自己藏起来，不要强出头。就算短期内看起来好像一事无成，没什么功劳，但最重要的是要确保自己最后有一个好的结局。你听到了吗？关键字就是好的结局，这比你眼前的成功还要重要太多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挖深一点，来看看这两种选择背后那些经理们的心态到底是怎么样的。我们一样可以用《易经》里面其他的卦象来分析他们当时在想什么，还有为什么这些想法会把他们带往完全不同的人生道路。你看哦，这张表就把人物、心态还有结局都整理在一起了，一目了然。那个拒绝的经理，他的心态对应到的就是代表谦虚的谦卦。至于那些听话的经理呢，他们的心态就比较复杂，可以从两个卦来看。
一个是豫卦，代表安逸、讨好上司，所以他们就想听话；另一个则是代表走在危险路上的履卦，这就点出了他们当时的处境有多么危险。我们先来看那个说部的经理，他的心态啊，就像《易经》的谦卦说的“劳谦，君子有终吉”，意思就是说，一个又努力又谦虚的人，最后一定会有好的结局，这是好事。你看那位经理，他选择先低调，然后辞职走人。虽然在那家银行里，他好像一事无成，对吧？但他保住了自己的原则跟人格，最后就真的得到了我们刚刚说的有终那个好的结局。那些听话的经理呢？他们的心态，用履卦里面的一个比喻来讲，真的太贴切了。他说：“履虎尾，腿人凶。”什么意思？就是你踩到老虎的尾巴了，结果老虎回头就把你给咬了，超凶险。那些听话的经理，他们就是完全搞错了状况，以为有上面的人罩着就可以狐假虎威，冒险去做。他们觉得自己只是在执行命令，但实际上他们根本就是在老虎的嘴巴旁边玩火，那最后当然是惹祸上身啊。好，听完了这个故事，也了解了背后这套古老的智慧。那对我们现在来说，到底可以学到什么？来，我们现在就把这些道理变成一套你可以在今天在你的办公室里就能用得上的实用工具箱。所以，这条智慧之路，我们该做什么？来，记下来哦。第一，如果感觉苗头不对，就要懂得先把自己藏起来，不要强出头。第二，永远记得你长远的人格比短期的成功还重要，而且要明白，有时候没功劳反而是一种胜利。再来，平常就要培养自己谦虚又努力的态度。最后，如果真的非走不可，也一定要干干净净的走，保全自己的原则，这样才能得到我们说的那个好的结局。那反过来，这条后悔之路上有哪些地雷，我们千万不能踩呢？第一，不要只是为了拍马屁、讨好老板就去做事。第二，不要太天真，高估了自己的处境，以为自己很安全。再来，千万不要把一个很危险的状况当成是一个表现的机会。最重要的一点，就像《易经》警告的，永远不要去踩老虎的尾巴。好，讲到最后，我们回到一开始那个最核心的问题，也想请你想一想，在你的工作生涯里面，有没有哪个时候，那个当下的一事无成，回头看，反而才真的是你最大的成功？希望我们今天聊的这些能带给你一些新的想法。